各位大家好，今天帮各位介绍我们 Planet Eclipse P1 EMAC 机械式气弹枪，还有我们炮 QD 弹斗。炮 QD 弹斗只能用在我们 EMAC 机械式气弹枪上面啊，旁边也有做摆设。那介绍我们这个 EMAC 气弹枪之前，我想先跟各位讲一下小故事。我入气弹这一行有超过20年的时间。那入气弹的这一行的前公司，我的前任职的公司就是 Assaulting。Assaulting 呢，主要针对的市场就是我们新手入门进阶式的气弹枪的款式，从最便宜的到比较贵的都有。因为这样子，所以在新手入门的部分，我的琢磨会比较多，也是我认为气弹运动，尤其是竞技气弹比赛，要可以推广得更好，心血当然是非常的重要。那这一把 P1 EMAC 机械式气弹枪，到今天为止，2023年是我认为以新手入门进阶式的气弹枪来讲，是最好的一把气弹枪。废话不多说，那我们就正式开始介绍这把气弹枪。好，各位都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桌上的这个枪跟弹斗，还有呢枪管跟枪口套，还有一个快拆弹井。那没有看到一个，通常在介绍产品的时候会有一个彩盒啦、开箱啊一个介绍啊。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跟 P1 在接洽的过程中，针对 EMAC 这一把气弹枪，我们希望可以尽量的节省不必要的费用跟不必要的成本。通常我们彩盒来了之后，当然一开始你可能会觉得说啊，新东西我们保护好，但是你隔个2-3年的时候，你放在柜子里面忘记它啦，或者是说哪一天你要大扫除就直接丢掉了，其实这个是浪费的。那这个其实也是一个费用，那其实也不环保。所以呢，你现在看到的 EMAC 气弹枪，它用一个泡泡袋把它保护起来、包起来。炮 QD 弹斗用一个纸袋把它包起来啊，这个也是一个塑胶袋，这样子包起来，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包装。那当然，我们售出的时候还是会有一个很简易的全白的一个白盒，把气弹枪再做一个额外的包装跟保护啊。那我们把这个成本跟费用节省下来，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希望可以把这些成本费用都用在我们的枪支上面。那让我们这把枪它的 CP 值可以更好。节省成本的地方，我们主要你现在可以看到的就是我们这个底座进气头，它是 on off 的，不是我们一般的没有 on off 功能的底座进气头。原厂所配置的是一般的。那我们跟 P1 接洽的时候呢，我们希望可以提供更好的一个功能性给使用者。那我们直接做这个 on off 升级的动作，那也是我们节省成本最主要的地方。这个单颗升级的售价大概就在1500到2000之间。那这一个 on off 呢，也稍微有点不太一样，不是我们一般所使用的旋钮式的 on off， 它是 P1 的专利 Pops on off， 按压式的，按下去气就上去了，枪支就可以做动了。泄气的时候呢，这边有一个银色的按钮，把它压下去，它就会弹开，然后就做泄气的动作。所以呢，有2个部分。第一个，它的安全性提升了，毕竟不管是二氧化碳或者是高压空气，都是属于高压的状况，它是带有危险性的。那这个就大大的提升安全性。第二个当然是方便性，方便性你气瓶拆装、囤放的时候啊等等的都会方便很多。那再来呢，这边介绍的10寸枪管啊，这个就很一般了，就不用多说了。这也是我认为这一把气弹枪，你未来如果要再做继续升级的一个动作的话，唯一可以去做升级的一个配件。原厂现在配的是10寸的，你要升级到14寸、15寸、16寸都可以啊，就随便了啊。那再来呢，你看到枪支外面呢有塑胶的黑色的地方，这个是所谓的尼龙加玻璃纤维啊，也就是我们的强化塑钢。那这有2个好处，第一个，听到塑钢嘛，就知道它应该就是比一般的塑胶来的强很多，耐冲击啊、耐操啊等等等等的哦。那第2个重点就是它不是铁制品，不是铝合金，不是白铁，不是什么铁，它一定就会比较轻。
所以我们枪支这一把 EMAC 气弹枪，它的重量也大概是在1公斤上下，不会重啊，甚至可能1公斤都不到。如果说你用10寸枪管只有枪的话，不加弹斗的部分啊。再来，你看到通常我们入门新手的气弹枪这边通常都会有一个管线，高压管线，这个是没有的，这是无管的啊。大概在3、5年前的时候，气弹枪这个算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革新。那大部分都是在非常高阶的气弹枪里面，你才可以看得到5万块以上的。那这一把 EMAC 是算是第一把，价位是最棒的、最优的新手入门级里面是没有管子的。它的进气的方式是从这里进来了之后呢，就直接进入到我们的枪把，然后到我们的这个气室枪的气室里面去做设计的啊。全气密你可以看得到它全气密的所谓的 spoof off 的设计，它的工作压是135 psi 啊，非常的低，也是目前现在这个款式这个价位新手入门进阶气弹枪里面工作压力最低的啊。spoof off 加上工作压力这么低的情况下，它有最主要的功能就是它可以打脆弹。子弹比较不容易因为撞击的力量或者是气体压力太高的一个冲击的力量而破掉，还没打到你的目标物之前就破掉了。这个不会，那你也可以用很脆的子弹，尤其现在气弹比赛慢慢的从以前打那个超级硬的子弹，打了都会喷血的那种子弹，到现在变得是非常脆的子弹，那这个对比赛的公平性也会有帮助。那这一把枪才会说是非常适合新手进入比赛的一把枪啊。那唯一的缺点啊，我认为就是它只能打高压空气，它不能用 CO2 二氧化碳。过去台湾这3、5年的时间，甚至可能更长，其实高压空气进来也快10年了。只是说这3、5年的时间里面，高压空气其实已经慢慢的越来越普及。那包含我们自己圣心气弹厂啊等等很多的气弹厂，其实都是用高压空气的啊。所以你高压空气的取得也不会再像可能5到10年前取得那么不方便，现在其实取得也方便了很多。最后，在枪支的介绍的部分呢，这也是我觉得蛮厉害的地方，就是随枪所附赠的枪口套。那这也是我看过新手入门，甚至高阶款式也是啊，最厉害的枪口套。厉害在哪里？画面可能看不出来啦。你摸到了之后，拿到了之后，你就知道它的质感，真的拿起来就是很耐操，不会像有一些用没几下，这边可能就是破掉啦，还是缝线脱线啊等等的。那或者是说这个松紧带，你拿起来摸摸看，你也可以比较得出来，它的真的比较粗啊。所以各种各式各样的一些设计，都是解决新手可能对于气弹枪一开始的知识还不太够的情况下，尽量的不要让气弹枪容易坏掉啊，不要让新手造成太多的困扰。那这边这个弹井呢，随枪会附赠2个弹井，一个弹井我们会直接装上去，这个就是炮 QD 专用的弹井。另外这个弹井是一般的快拆弹井，它这边也有一个快拆的一个功能。所以你如果不用炮 QD 弹斗的话，那你换上这个弹井，你就可以用其他的弹斗，不管是一般场地使用的最简单的、最烂的弹斗，或者是说比更高档的电动弹斗都可以啊。好，我们介绍枪支的部分，我们介绍了差不多了啊。再来，我们就是介绍我们的炮 QD 弹斗。你现在可以看得到这个炮 QD 弹斗啊，它是气动给弹的，快拆的啊。这边你可以看得到灰色的地方，它是一个卡榫的设计，按压下去了之后呢，你就可以抽出来。那当然装回去的时候，你再按压回去就可以了啊。它是比较新，也做的会比较紧啊，那避免你的弹斗跑来跑去晃动嘛哈。刚刚有讲过，它是气动给弹。你在这边弹井的这个下面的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得到这边有一个类似的蓝色的按钮，哦，它是活动的。那配合我们枪支这边弹井这边有一个红色的地方，它是一个卡榫。枪支在作动射击的时候呢，每一次作动的时候，这个红色的卡榫就会跳出来。跳出来之后呢，它会去推动这个蓝色的按钮。这个蓝色的按钮只要一推动呢，里面它就会去作动。作动了之后，会让子弹给弹的速度会更快，尤其是最
简易的地心引力给弹的那种简易弹斗来得快很多啊。那我们实际测试，它最高一瞬间它是可以给到每秒13发子弹的速度。那当然这只是一瞬间。那正常你如果顺顺的打啊，最快我们有测到大概是10发上下。那这也是非电动类弹斗里面，我们目前现在使用上面给弹速度是最快的一个弹斗。那记住，当然它不是电动弹斗，所以它是不用电池的，所以重量也会比较轻啊。外观跟我们 eMac 气弹枪一样，它也是所谓的尼龙加玻璃纤维啊，所谓的强化塑钢一样，耐冲击、耐撞击啊、耐操啊等等的啊。那当然也是因为是塑胶类的东西，它的重量也是比较轻的。好，弹斗的部分，最后这边有一个很贴心的一个设计。它的盖子是可以转的啊。盖子的部分呢，常常会容易碰到的就是接头这边被子弹打到啦，或者是你可能手残啊，就把它折断了。那这个部分它就干脆就让你好好的折，好好的转啊，折了转了不会坏，这个也是非常贴心的一个设计。再来。弹颈这边你可以看得到，这边有一个主弹点，它这个功能很简单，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当你弹斗打开来了之后呢，子弹不会掉出来，让你方便很多，不会子弹掉满地啊，搞得乱七八糟，有的没有的啊，所以你在做枪支清洁的时候等等的都会方便许多啊，这也是一个非常贴心的小设计啊。那最主要其实当然它的弹斗不需要用电池，然后呢。每秒可以给到10发以上的给弹的速度，其实打机械式气弹枪新手进阶的一个比赛，绝对绰绰有余了啊！好，你看到这个弹斗可能看起来会比较大，它真的比较大哦。一般我们的弹斗都是讲200发啦，但是其实大概180、190紧绷了，或者是说可能你要硬塞，大概才可以塞到200发。这一颗弹斗啊，你不硬塞。我们自己实际测过，大概可以装到240发，还有一点点空间。所以呢，你如果去打新手组的一个比赛，满弹斗的比赛啊，不能背弹管的一个比赛，哇，这个240发你比其他人还多了40发啊，那也是合乎比赛规则的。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诱因啊。好，最后呢，我们强调一下啊，所有的 P1的这个 eMac 机械式气弹枪跟炮 QD 弹斗，它的强调的一个重点就是耐操防呆，还有一个好处，它是几乎100%台湾制造啊。P1 Planet Eclipse 是英国公司，但是呢，这个东西是台湾制造，除了原物料，台湾是没有生产原物料，原物料基本上都是要进口的。但是你进口来了之后呢，生产、制造、加工到最后的组装跟包装，全部都是我们台湾这边生产、制造、组装完成的。好，讲到这边，枪支实际射击的一些测试的影片，我们这边就不多做介绍了，因为你在其他的影片上面搜寻一下，你应该都可以看得到。那只是说我们后面会再补充的部分，就是在eMac 啊、ESA3啊、180R、CS3哦，这180R 跟 CS3上面装成机械式气弹枪了之后，我们再去做一个统一的一个介绍跟一个比较，这个才会比较有一个完整性。那像这种一般测试的影片，你们可以就自己上网搜寻 eMac， 应该就会有很多。那今天的介绍就到此为止。那记得要订阅、分享哦，按赞。那如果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底下的留言处留个言，那我们都会尽快的回复给你。谢谢。